我们不合适，你不要再找我了。哪里不合适？你说啊。我还花钱，我没有钱啊！你在担心什么？我也很花心。你长得漂亮，你应该花心啊！你花心，我怎么有机会？可是我有老公哎。怎样啊？我就是爱那样的要死了。你就是我女主角啦。真的吗？